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先确认一下，自己的麦克风是否都已经关闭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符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忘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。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次大莫法说，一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理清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年月真年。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读心常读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摇鼓神清风自高，闹醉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穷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肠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令不色。中不令三生四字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，庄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坦坦，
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晴晨沉吟幽邃藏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炷香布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摄虚空，势力尽见台坠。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母席，两姑金环乌丽丽。不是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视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朝阳过。气有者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顶慧见，般若东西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佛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含遍一切法。一月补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和。一地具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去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终止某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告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
法传递宗旨，明佛是潮汐寺第一迦叶首传灯28代西天记，法土阿姆为初6代以天法文，胡人得道何穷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具浅悟空空。20着意20孔门原不着，是个两种镜上，能够尽除光视线，心法双旺性己，一真颠末法24众生无不能调治，俱胜也虚，强法若多怨海，文如来好门，恨不灭诸令瓦碎。网络不顺啊，难怪有呢，看那个字都没有换，画面都没有换，网络不顺啊。有华宝要珍惜啊，要重新进入啊。谢谢学姐。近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陷罪。吾早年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纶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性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前耻上生实解，直指为月王师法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，在欲行禅之见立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师范众无生，永师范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
只知泛众丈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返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二日消霜雪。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竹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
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使扣，一扣再扣，三扣四扣五扣六扣七扣八扣九扣十扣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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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，那今天的导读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智雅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。智雅读得好棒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你要需要前贤晚安哦。简经理晚安。红坛主晚安。前贤们晚安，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。你要需要前贤晚安。林爸爸晚安，嘉玲晚安，阿姨晚安哈，谢谢各位林爸爸晚安，好，明天见，红坛主晚安，何前贤晚安，经理晚安，林爸爸晚安了，再见了。谢谢，前贤，前贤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领任慈悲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